杀人事件吗？今天不会有王都楼啦，因为今天是陈步堂的回合嘛，对不对？陈步堂跟被告女主角真宵的回合，我还没有玩到真宵被告，可是我十之八九，我觉得真宵应该是会被告的。我好像快看官网的时候有印象这件事情的样子，所以真宵应该还是会狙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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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去开火星的门，就对了。跟塔金跟你说，说有没有要开大门？哎，我不是都走了。Find it, you found it 啦，不好意思。所以这样就算逃脱了，找到钥匙就是逃脱。门打开之后出现条大通道，那我们这边有四个人，那还有四个人呢？前面有铁栅栏，纹风不动。船侧的位置有两台升降梯。我性别歧视吗？我没有性别歧视啦，我还好，我比较歧视智障，我不会因为性别有所歧视。通常我会歧视的就是那种听不懂人话又自以为聪明的，对，这种我就真的会歧视啊。性别不是我会歧视的点，因为其实我有个乐趣，就是我很喜欢霸凌那种觉得自己很厉害的人，这种做这种事情是我的兴趣。而且因为我歧视这种人，所以就是我霸凌他们的时候完全不会有任何的愧疚感，很有趣啊。不过我这个行为不太好。逆转打算几点开？是不是？我想一下这个问题。我们解完一个拖出部分，我们解完一个拖出部分就来开逆转。小心的迈着每一步走进门里，其他三个人跟了上来。厨房。出口，你才开一个门就想出口，你在想什么东西？我是觉得真宵大概十之八九又被告。对啊，就是我说这种人都会觉得自己很厉害，都很拽啊。所以洗脸真的都是刚刚好而已。我有一个绝技，叫做尊严破坏。不过这个不是什么值得拿出来讲的事情啊，就大家不要学我。每个人多少都是有一些缺点的嘛，是不是？像这个就是我的缺点。999这边第几章？我不知道999章节怎么算的，因为我999当初没有破关。我999当初打，因为这边如果算是第二次解谜好了，我999当初应该是打到第五次还是第六次解谜，然后我存档就狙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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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狙。后来之后，那时候我就刚好忙论文，我就没有继续玩了。好，999没分章节，感谢 MS 支援。话还没讲完，纯凭手中地图就被干走了。那个人是八代，好吧，看在你腰这么细，就不跟你计较了。看来果然是如此。我们从右边这边进来，如果从厨房这边绕出去，就可以抵达栅栏的外面。对，我 NDS 存档很容易消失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现在999应该走不到10%，999我们进度很前面。完成确认后，纯平折起地图，把地图扔回交给纯平。这个游戏在欧美那边剧本是有得奖的，所以它的剧本质量应该质跟量应该是没有话讲的啦，应该是优秀的。毕竟说一句现实一点的啦，《极限脱出》系列在日本其实卖得不好，你还能够出到三代，
那一定是有什么过人之处，是不是？好比说30公分之类的。啊，这个身材就是，哎，我们还没12点哦，大家装一下，装个绅士。怎么这么快就进搜查？鱼料理用的盘子，你错过没有很多，哎，19你没有错过很多，逆转还没开，哎，我们刚开而已哦，我们开5分钟而已，因为我今天事情排比较满。你要是和女孩子出去吃饭，可是要丢脸死，小子好可怜，你反应太大了，真的。基本上主角听主角讲话两句话，我就知道他这个主角的社交能力应该是不太 OK 的。为什么会知道主角社交能力不 OK 呢？因为我自己曾经也不 OK。前菜酒汤 A， 料理鱼料理 F， 肉料食。汤盘制作的时候，刻意设计不容易漏汤，所以纯平是学生。啊，等等，所以你如果餐盘不像八代讲的餐盘都不叠起来，难不成你餐盘都拿来当飞镖是吗？绅士还要装，没有绅士就是要装的文雅一点，你懂吗？又是密码锁，这看来应该是什么提示之类的吧。女神异闻录，我一定会玩，放心，我一定会玩。但是会开多久？老实讲，我不知道，因为说一句实话，就是我现在其实开台都是以观众数量为依归。我一定会开，我一定会打完。那会不会开完？我是希望最起码我要把主线打完啦。应该说，我希望最起码我要把主线给开完，我是这样想。那如果大家反应不好的话，我可能就是快速的把主线打完，然后接下来就收起来了。那如果大家反应还不错的话，我可能就会多截一些部分。是说，其实你是队长吧？拿出你的斩魄刀哦！这下面一定有东西。哎，居然没有，可恶，骗我！抽屉，放碳，所以这边没有东西可以调查喽。卡机打不开，门本身也打不开。大部分反应好的是主流游戏。其实老实讲，反应会好的游戏，我目前开台我有一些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了。大家如果之后也想开台的话，我觉得第一个就是像逆转或者是一些文字冒险游戏，让大家一个台主开台等于大家一起玩。这是第一个，这是一个第一个主流。第二个就是可能像麦块，或者是英雄联盟、炉石战记这种，就是它原本的玩家基数就够大的游戏。这种就是这样子，无限转圈吗？我们现在应该可以转。我们现在应该可以改流量，改低一点看看。现在这个时间人可能不算少，退局有让我们改流量。
这个就是为什么我想做订阅的原因，因为每次开台都一定会有观众转圈圈，那我希望大家可以改。为什么可以改？因为现在人数是够的。对，因为人数是够的。我讲句现实一点的啦，退局这边很现实。退局这边就是你如果你不是大手，你只是像我这种素人开实况的，就没什么尊严。哎，这是很现实的问题啊。退局就是看你的观众数量决定给你多少流量。我们现在44人，他可能觉得这时间点44人算多吧，要不然就是我们前几天可能因为都有破150以上，所以他有给我们一些比较多的流量。平时应该可以调查吧？怎么什么东西都没有？这有点奇怪。这个不能调查，垃圾桶不行。我们现在44人啦，对。昨天逆转有到180几个，所以我们稍微再开多，应该说大家稍微再捧场一点，应该就有机会。如果能够稳定200人的话，应该是没问题。啊，我们刚才讲到适合开台的游戏嘛，对不对？一个就是这个玩家，这个游戏玩家人口基数够大；一个就是像逆转那种大家可以同乐的游戏。那再来就是你这个台主本身很有魅力，哎，这个其实是有差，这个真的差很多。对，那比较能够凑到人数的情况是这三种。可是作为一个新手实况主，选项三是不太可能马上就达到的。也许你慢慢经营、慢慢成长、慢慢学习，可以学习怎么样让自己变成一个有魅力的实况主。不过基本上还是会选前两者啦。如果你要以人数为目标的话，还是要以前两者。啊，还有一种，我觉得如果你银弹够雄厚，可以试试看。就是你一直在追最新游戏，大手实况组怎么红起来的、哦？最主要的一个点是在于说，他们要有人帮他们剪 spotlight， 例如说很好笑，他们把他们实况的一些精华剪成很好笑的短片，大家一直转贴，不断的转贴，这个是起步第一步。我们用卤蛋来当例子好了，卤蛋大中天大家应该都看过吧？那大中天是不是很好笑？是不是？那个大中天就帮卤蛋刷了很多存在感跟曝光度啊。哎，为什么我都觉得严重卡住？奇怪了。怎么会这样子？我觉得我调查的很仔细，擀面棍可以拿起来打人吗？不行 ，What？ 我觉得我调查的很仔细，为什么一直被洗脸？自己剪可以啊，可是说实话，我觉得最困难的并不是自己剪的技术，是我讲句现实的，我之前可能稍微跟大家提过，我自己以前没有看实况的习惯。所以我不知道哪些实况是作为，应该说，所以说我不知道作为一个观众所处的立场，哪些东西比较好笑，哪些东西比较有趣。我是没有看，我没有看实况，一开始没有看实况的习惯，我是直接开台的。我那时候讲过嘛，我开始开台的原因是因为我那个时候买了 PS4， 啊 PS4 一定你我拿到 3C 用品，一定是先把所有功能全部都先 run 过一次。测一下哪些东西是我有兴趣的。右边的门好像还没有点，谢谢。那 PS4 那时候我开台的时候就发现，哎、欸，其实有人那个时候，因为我一开始是开偷跑 DQH， 所以人那个时候第一次开就50几个人，聊天室就蛮热闹的。哎、欸，我就发现，哎、欸，其实自己打电动跟开台比起来，开台比较有趣，欸、所以就是后来才慢慢有在开台。啊、那也是因为自己开台才发现，欸、其实开台真的是不是大手就没有尊严，真的，尤其是流量上面的问题。
像我有时候看大手的台啊，他们那个流量设3500，然后1080p， 还60fps， 说实话我看了就很羡慕。哎、欸，我左边的门调查了吗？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啊？我这门进得来吗？哎、欸，可以进来哦，靠腰啊。面包可以调查吗？哎、欸，这是起司哎、欸，看起来好像很好吃。好，感谢 SD 这么捧场，谢谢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居然绿色小瓶子，未看先猜这是油类、欸。果然，感觉就是准备要做炸弹炸人了。我切开就能保存，都要死掉了。啊，我知道，多吃一点，然后去上厕所，把炸弹处理出来。啊，擀面棍这可以调查吗？哦，居然不是擀面棍。哦，原来是生鱼片刀。打水产类生物会掉生鱼片。我们这边只显示离线转圈哦，哇，那简介了。我换一下那个什么好了，不好意思，我换一下伺服器，让大家转顺看顺一点。等我一下哦。